特别拍下两位机师辛苦的背影，星宇 JX863 班机在风雨中降落，过程惊险，旅客也亲自向机长致谢。机长机师真的很好，这是不得不夸奖他，真的很厉害。JX863 从日本仙台起飞，原定8:10降落桃园机场，但已经8:30还是降不下来。机长跟塔台的对话也曝光。塔台表示，瞬间风速增加35 kts， 换算每秒18公尺，至少8级风。相较五月初星宇在成田机场遇到的怪风，当时日本媒体表示，成田市区测得最大风速是9级，同样都是轻度台风等级。任何的航空公司在做半年或一年的年度复训的时候呢，都会在模拟机上以真情况最大的测风的限制，让飞行员来做一个真情况的体验哈，那同时也会做一个考核。资深机师表示，定期考核都会做风切训练，而塔台提供相关天气资讯，要不要重飞或转降，都是由机师自己判断。因为通常我们讲这个 wind shear， 它比较这个短时间性，飞到的时候呢，这个地面上面报 wind shear。一趟重飞，可能呢10分钟、15分钟之后再进来的人呢，可能这温血就不见了。这个第一个我们需要看的是我们飞机上还有多少的油量。根据桃园机场的资料，周一晚间9点开始侧风较强，一个小时内，包含满马航 MH68、长荣 BR238、216，还有星宇 JX718 四个航班转降高雄。其中马航跟长荣各有一架重飞 ，BR228 也在天空盘旋一个小时，尝试降落5次才成功。据了解，因为桃机风向改变，也有班机是换跑道降落而重飞，都考验机师的临场反应。TVBS 新闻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